同一样嘢放喺唔同人身上，就有唔同嘅意义。This used to be our playground. This used to be our playground. This was our playground. This was our playground. This is our playground. This is our playground. 食鬧就係一種痛，冚住另外一種痛。你有冇見到人突然之間變動物啊？人不是應該生而自由的嗎？知道我最怕什麼嗎？是黑暗。但我想我們的夢是時候要醒。我們這代人有誰沒捱過呢？末日都不止他，有你，還有我。知不知道最恐怖的犯罪現場在哪裡？所以你要相信自己是最好的。見到不公義的事，我一定要站出來。放低槍！法律奈佢唔何嘅。你變曬啊！係你唔了解我咋？你而家仲要報仇先？你講俾人哋同一件事。呢個就係你懷點。機會唔係留俾努力嘅人咩？要是我们已经很努力了，这个世界还没有变更好，怎么办？只要还活着，就会有希望。可能我没办法陪你一世，但起码我可以陪你过下这个隧道。永远即是点？永远即是由而家一直到宇宙灭亡。咁宇宙灭亡之后呢？只有你赢了，我才不能输。咩啊，老友，好嘛？